侧躺，然后呢，大腿、小腿90度，90度，然后呢，两只脚并拢踩在墙上，这个躯干呢保持垂直，然后头呢是放平悬空，两手呢合拢，然后呢，右手往后翻，头呢放下来往后看。然后呢，这个右肩膀呢，尽可能的呢贴到床上，放平，放平，就是两只手平衡，就是这个位置尽量贴下去，头呢尽可能的转到呢差不多耳朵能贴到床为止。然后呢，左手呢也贴住这个肩膀，贴住贴在床上，然后呢回来。抬头，就是头悬空，然后呢，放下去的时候头也放下去，然后转过去看，看那个右手的那个手掌或者手指，这个动作呢，主要就是让自己的胸椎和腰椎形成一个对拧的这个动作，这个效果。好了，微信扫一扫。